要过年了，这也表示量贩店的年货大战即将开打。由于碰上不景气，为了让民众掏钱消费，业者说今年的年货价格下杀折扣是史上最低，最低杀到了2.2折。量贩店的年货大战16号起全面开打，两大量贩店都宣告是史上最杀的折数。家乐福寄出万种商品，最低下杀2.2折，爱买则是3.5折。过年要用的民生用品，3公斤装的米，各自推出不同品牌促销，一家卖109元，另一家114元。爱买有酱油3瓶100元，家乐福则推调和油买一送一。最低是下杀2.2折起啊，我们去年大概最低大概下杀到4折左右。以折数来讲的话，今年下杀的品项数量还有一个下杀的折扣，应该都是几年之最哦。今年大概比去年呢，大概整体又便宜了10到15%左右。因为我们也发现呢，所有消费者啊，这一段时间呢相当保守，各自宣称我最便宜。而每年过年的夜间消费加送礼券，今年一样不缺席，都是2000送200。但是如果用40家金融卡 Smart Pay 付款，爱买再多送100元，等于买2000送300。业者在加码促销的加持，预估年货业绩可以比去年成长1成以上。拿各家 DM 比较一下，就比较看有没有比较便宜啊，品质如果差不多比较便宜啊。不景气，民众办年货当然得斤斤计较，除了比谁送的抵用券多，还得比价格，才是真正聪明消费。新唐人亚太电视综合报道。